而就在台北市长电视辩论会的同时，当主持人在开场的时候是突然出现了插曲，有位民众是闯入会场，试图把候选人的麦克风抢走，一度引发骚动，但警方随即上前把人架离。让市民知道，这场辩论会只邀请三个候选人是不公平的，总共有12个候选人，所以我们才会在今天选择偷偷潜入电视台的电视辩论会。这名闹事的男子身上是穿着台北市长候选苏焕智的竞选背心，那么他被架走的时候表示这一场辩论会不公平，因为台北市长选举总共是有12个人登记参选，但他不满辩论会只邀请3位候选人出席，因此才会决定要混进会场来抗议。